现在不是夏天吗？怎么下起雪来了？天气反常吧。天呀，真危险，差点砸到我了。奇怪，这个天下雪就算了，还扔下这么大块的石头冰块下来。小赛罗，我们快跑到屋子里躲一躲，否则会砸到我们的。哎呀，大石冰块凿穿房顶了，家里也下雪了。小蛋拿你站上沙发上，我去拿铲子铲雪。好的。一会之后，哎呀，小蛋拿多被雪埋了半个身体了，怎么办？有了！伙伴们，我们用这个魔法召唤奥特曼救救小蛋拿吧！小伙伴点这个加号，点这里，还有这里，还有按住这里不动的话，就会出来你常用的表情包，按这里会出来你的好朋友。这个魔法很难，你学会了吗？小赛罗，我收到伙伴们呼唤，发生什么事？怎么整屋都是雪堆？是的，迪迦夫妇，请您先把小蛋拿从雪堆里救出来，他都吓晕过去了。没问题，我先把雪吸走。谢谢迪迦叔叔。终于没事了，迪迦夫妇，我觉得这场暴雪好奇怪。我想起来了，刚才我来的时候，发现贝利亚鬼鬼祟祟的在弄着一台冰箱，我们去看看否，跟他有关。这台巨冰冰魔法冰箱真了得，这么热的天要下雪就能下雪，还可以源源不断地制造大冰块当冷汤，真冰爽。迪迦，你怎么收了我的魔法冰箱啊？你的魔法冰箱造了很多很大块的大石头冰块出来，砸到很多居民的房子。可恶的贝利亚，我家的房子都砸了很多大窟窿了。有那么严重吗？好吧，我收起魔法吧，帮你还给我宝贝冰箱吧，我好不容易才得到手的。不行，你使用不当，不适合当他的主。